颜料和你分享体育的奇妙。那么我们之前呢，已经前瞻完了欧洲4大联赛的新赛季，大致做了一些介绍。当然，介绍的比较详细的可能是英超。5大联赛当中啊，疏漏掉了这个法甲。但是接下来这个颜料的系列呢，想跟大家好好分享一下关于职业足球，特别是职业足球商业化的一些特征。我们这也是一个颜料的一个新系列，具体的名字啊，姑且就把它叫做足球是如何赚钱的，是金球或者其他。那如果从整个职业体育市场化的体系来看的话，在过去这30年，一个职业联赛甚至是一个职业体育赛会啊，以及一个职业足球俱乐部、体育俱乐部、篮球俱乐部等等，它的收入分成基本上都可以用一个足球的阵型来进行概括，或许是442、451、352、361。为什么呢？因为加起来都是10，就是按照百分比来分配，那几乎都可以将3大块来进行切分。而我们这个系列呢，就会围绕这3个大块，分别是比赛日收入，包含门票在内的比赛日收入，媒体版权收入啊，以及市场基因收入这3大块来进行逐一的分析。今天想要跟大家先分享的是关于门票这一块。那如果我们现在去看职业体育当中对于门票这个收入进行的各种概念的重新包装、各种归类呢，会把它由以前简单的一个 ticket revenue， 把它扩大化，变成了一个叫做 match day revenue， 也就是比赛日的球场收入啊。这当中当然门票肯定是它的主体，但是围绕门票，围绕这些去到球场看球的人，他产生了各种各样的消费，合在一起就变成了统称为比赛日的收入。因为你去到球场，你可能还会要有其他各方面的消费，不仅仅是有这个球票，然后呢，你可能还会有饮食，还会有娱乐，还会有其他方面的各种各样的花销。所以这一大块收入加起来，其实在过往，如果咱们把2战之后职业体育这个概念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形成的话，那这应该是各个职业联赛、职业体育产业、职业体育盛会的最主要的一部分收入。那以前我们看，在60、70年代、50、60年代吧，欧洲很多足球比赛动辄上万人。比如说1950年著名的世界杯最后一场比赛，那届世界杯在巴西进行，那届世界杯是没有决赛的，但是最后一场呢是在马拉卡纳球场进行，那场比赛居然有20万人看。为什么之前会有这么大的人流能够出现在球场呢？因为大部分都是站席，用英文表述就是 terrace。那在这个 terrace 在站席当中，它包容的人会更多，球票呢卖出去的票数会更多，实际收入不如现在这个坐席卖的这么贵。但不管怎样，在那个年代，卖票或者说让每一个座位或者每一个空间都填满人，这是一项职业赛事，甚至是一个职业俱乐部主场经营最主要的收入来源。因为在严谨的说，在70年代末80年代初媒体的改革，包括一些市场经营手段的变化，在这个新时代到来之前，职业体育赛事主要的收入就是靠门票。在门票这样一个前提之下，球场的容量、球场所处的位置，以及球场所依托的这个城市，以及它的各个不同球迷社区，这一系列的因素构成了它的门票收入是不是足够高。在这呢，我们可以给大家找几个有趣的案例比如说像最著名的应该就是这个曼联曼联对于老特拉福德球场的各种翻修翻建。我们都知道，从90年代、80年代末、90年代初开始，特别是在经历了1989年这个希尔斯堡惨案之后，那英国呢有过一个泰勒法案，当时的这个退休的大法官泰勒，他专门来调查当时英国上2级职业联赛当中存在的各种各样的问题，然后要求上2级联赛都变成坐席，这样老特拉福德呢进行了各种各样的翻修，由以前大部分是这个站席改成全坐席，其实整个球场的容量是在下降。那为了让这个球场变得更大，就只能将它整体进行扩建，所以老特拉福德的容量在过去这20多年经过几次调整之后，现在能够达到76000多人，这其实已经是英格兰顶级联赛当中最大的一个容量了。但是如果要跟西甲跟这个伯纳乌跟诺坎普比的话呢，老特拉福德的容量并不是那么领先，并不是那么奇观。
不过在观赛体验这方面，它的豪华包厢数量在几次改建当中保持的数量会比较多。那我们都知道，如果你是卖一张普通的这个站票，肯定不如座票，而一个普通区间的一个座票呢，它的价格当然不如一个豪华包厢。在包厢里面看球，包厢看球不仅仅是在包厢里头看球，包厢外面还有一圈这个座位可以让你随时在这个现场的氛围和更加舒适的这种所谓的商务体验当中能够切换。所以一个包厢卖出去的价格很可能是一个普通坐席数倍甚至数十倍。所以后来好多这个俱乐部在将自己的球场来进行重新的翻修甚至是重建的话，它的势必要注重所有的这个 box、luxury box 奢侈的包厢、豪华的包厢这一块的建设。因为奢侈的包厢建设的越多，尤其在一些商业繁荣、一些社会生活比较发达、比较热闹的都市里头这一块是俱乐部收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来源。在这儿呢，其实还有几个案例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些俱乐部，比如说我多次去到过的这个在巴塞罗那的西班牙人俱乐部，他们在这个意大利、西班牙这种地区呢，有好多俱乐部，它都是租赁的这个公共球场，也就是由当地政府投资修建的球场。它这种租赁关系，不管球场所处的方位，亦或它原本的条件如何，俱乐部使用起来总会存在各种各样的矛盾。如果你去巴塞罗那，大家都会去看一看1992年这个奥运会的这个场址，而那一年这个巴塞罗那奥运会的这个足球场或者它这个主体育场，就是后来西班牙人队用过多年的一个球场。但是这个体育场呢，它是个综合性体育场，所处的位置虽然很好，外观也很古典我当时觉得这个外观非常非常好看，但是作为一个职业俱乐部用起来并不方便。这也是为什么西班牙人俱乐部用了好多年时间，终于在这个08、09年重起来自己的球场。那回到这个英超，有好多英格兰的俱乐部在这个泰勒法案出现之后，90年代初期经历了一系列的这个翻修球场的高峰期。但是翻修的球场未必能达到现代化的要求，所以再过了10年，当英超俱乐部更加有钱，有了更多资本进来之后呢，新修球场又成为一波热潮。这当中，伦敦的几个俱乐部一方面是因为伦敦对于足球的消化能力特别强，消费欲望也特别高，所以像阿森纳、像这个赛季的热刺包括未来切尔西都在不断的重启自己的球场。重启球场的目的都是希望把自己的主场做得更大、更好、更适合经营，能够赚更多的钱。但是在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个352或者442或者451的足球俱乐部收入构成的配比当中，门票 matched revenue 这一块其实正在变得越来越小。为什么呢？我们下期节目再跟大家分享。颜料和你分享体育的奇妙。